它其实宝宝都睡觉了，猫妈妈累得头都不放在上面好好睡。看见团子这样，突然想起做母亲的伟大呀。那人的妈妈也是这样，看宝宝的时候都睡不踏实。后面还有一只跑那儿去了，看团子累的，照顾宝宝白天黑夜的，小圆脸儿，看这两个。小四福和小五福，这小黑黑鼻头就是小五福，那它的毛比别的毛长一点。两个小宝贝都可爱，姐姐的小鼻头就有点小，小弟弟的鼻头就大，再有几天就可以睁眼睛了。看你妈妈累的，哎呦，我没有打扰你哦。团子啊，把头放下去睡，没事，我给你看着呢。头都不敢放。后面那只宝宝得给它拿过来。一说宝宝都醒了，没人偷你宝宝，把后面那只宝宝得拿过来。有的时候，它睡熟了，然后一翻身容易压到。你看睡觉老是把头都不舍得放下去，母亲的伟大。太感人了，我看着算了，别拿了，拿了又打扰到他们了，让他们睡吧。这是小三妹。哟，团子你醒啦？你看这个睡成啥了？这小五福睡成啥了？哎呀，这舔的有一点野蛮，能舔醒了。那小五福。哎呦，还哈我呢你！哎呦，哎呦，妈妈有点隐瞒，这个舔的，不过已经很不错了，第一次当妈妈，这么尽心尽力的，都舔舔。哎呦，睡神，这又睡了。趁现在，我去把后面那只给它抱出来，抓到你啦！大嗓门，大嗓门啊！好，找妈妈，找妈妈，团子来要了，就给你放出来而已嘛，这委屈的。行了，正好醒了，就给你弄饭吧。该吃饭时间了。